第四十集。所谓病急乱投医，也是人之常情嘛。高士奇放了心，在马上笑着对索额图道：我只怕主子转了伤寒，到奉天又要夜祖灵，又要见蒙古王宫，怕吃不消，再落下个残疾，就是不触落我的面子往哪搁呢？索额图埋怨道：过克拉沁，左旗大营，狼神怎样留主子来？骗你们几个一声不吭，由着皇上性子来。说话间，魏东亭将嘴一努，笑道：啊，不必说这些闲话了，这不，龙华镇已经到了。龙华镇有1000多户人家，因漫天大雪，街巷上绝少行人，满地爬犁印子，街旁的绊子叠得齐齐整整，一垛接着一垛。因天已黄昏，只沿街几家干店门口各自站着伙计，手里打着西瓜灯，缩着脖子，跺着脚迎候客人。照武丹的意思啊，就镇边随便找一家客店先住下再说。但是魏东亭因陪康熙住店遇过刺客，格外小心，挑了又挑，方在镇中心房舍密集的地方找着一家叫兴隆的百年老店，大家歇下。高士奇自张罗着开方抓药，煎好尝过，服侍康熙服了安睡。眼见康熙吃过药安帖入眠，才放心出了上房。因见魏东亭兀立在檐下，便笑道：这会儿能有什么事儿？你也忒过于小心的了，走了一天的路了，好歹湿靴子也该换换啊。苏老三、老明和武丹都在前堂吃饭，你也去吧。小心没过誉的，主子这儿不能没有我们这干玩刀子的。魏东亭笑道：武丹和我商议好了，我们轮流在这守着，你只管吃你的饭。主子的病不相干吧？高士奇心里一阵感动，若论起忠心，这个魏东亭确实头一份，也难怪康熙疼他。阴道这一剂发表药准保皇上没事儿，主子身子骨结实着呢，哪里就真的病倒了。说罢自到前边店面上，这是三间门面的店铺，前边卖饭，后边住店。康熙带的文武侍卫、太监、工人有30多人，足摆了6桌。因下雪，老板也不妨一下子来了这么多客人，虽都是便装打扮，却一个个气宇轩昂，上下分明，便知不是寻常客人，忙得一头热汗，前后照应。因明珠一来呢，就包了全店房间，又命伙计关店门上板，不再接客。高士奇进来也不理会太监，只向武丹一桌点点头，便竟向上手的明珠索额图席上去打横坐了。明珠见店中有杂人，低声问道：主子用过药了？啊，用过了，安上睡了，这一夜出汗，明儿病就去了一半了。高士奇端起了一碗热黄酒，咕咕灌了半碗，一天寒气驱散干净，脸上泛出了红光，看那菜都十分油腻，只捡了一片海蜇品嚼着，呵呵笑道：明主子不见好，你们只管催我。索额图知他风趣，便想逗他说笑解闷，阴笑道：
休说大话，医生得疾病死到病人家，这种事儿啊我都见过。高士奇翘起二郎腿抖着笑道，哼，那有什么稀罕，我还见过接生婆子生孩子生到产妇家的。一语说的满店人哄堂大笑，却听高士奇又道，老所说的那位郎中兄弟也不陌生，他死了我还做过一篇祭文呢。哦，索图啜着黄酒道，必有绝妙的好词，何妨送一送啊，让我们饱一饱耳福呢。明珠也觉乏累，想取笑，便也撺掇着高士奇送杯祭文。高士奇受逼不过，沉吟良久方道，文章做的有伤音质，本是少年习作，不肯献丑，你们既这么虔诚，就择期要背一段请教吧。又想了想方朗声诵道，公少读书不成，蒙师未不可雕之朽木，遂学击剑，五年无歌姬之能，改而从医，十年无人问津，公愤公急公自医不孝，公遂卒。呜呼，公之卒也，枉死成少冤杀病鬼，虎狼之药无肆虐之所，则公虽死，造福于病家多矣。这篇奇文尚未背完，众人呢已是笑倒了一片。高士奇待再续尾声的时候，却听殿外窝门声响，一个伙计忙过去闪开门缝，打量着来人说道，哎，抱歉得很，小店已经客满了，请西头去，那边蔡家老店还有空房子。放你娘的虚屁，一个老太太的生气骂道，我们就住在蔡家老店，那边不开火，到这儿买饭吃，明白吗？也没见哪里有你这号伙计，大雪天的把人堵在门外头说话的。说着一起身子已走了进来，顺手又扯进了一个年轻小伙子，打落身上的团团积雪，才大大方方的向明珠这一桌坐了，弄得众人莫不言声都向这边瞧。那年轻人却甚腼腆，低头坐着不言声。老太太将二两一锭的银子放在桌上，大声说道，打一斤黄酒，烫热一点，一个黄焖鸡，两碗口蘑汤，两碗水过米饭，你愣什么？我们的银子不够吗？那伙计啊有心刁难，拿起银子仔细一看，是酒吧成色的真元系银饼，已夹去了半块，尖角还微微发白，实在无可挑剔啊。阴笑道，老太太不是不肯支应你，店里夹剪坏了，你去兑了钱来使怎么样？不要你找还。旁边默坐着的小伙子忍不住了，忽然抬起头大声说道，一转脸正和高士奇四目相对，顿时大吃一惊。你？小伙子盯着高士奇嗫嚅了一下说道，哦，足下可是姓高。高士奇一愣，这才仔细地打量他，见他穿一件绛红凝绸羊皮大氅，脚下着一双高腰牛皮靴，一顶出风毛
高皮大帽压的是低低的，秀目细眉，嘴角微掉，两颊还有一对深深的酒窝，虽是有些面熟，一时竟寻思不来何处见过面。正蹙眉沉思的时候，老太太突然说道：高相公，你真是贵人多忘事啊，不记得黄粱梦的老婆子了吗？寒流氏。高士奇眼睛一亮，突然闻到了一股淡淡的幽香，这小伙子必是土谢图寒的女儿，和陈黄要好过的阿秀了。他唰地站起身来，对那个茫然不知所措的伙计说道：你快滚吧，这两个人是我们一起的。老太太，你们怎么会到这儿来呢？春和呢？鬼使神差的来的了呗。韩流氏得意地笑道：春和呀，去了他大伯家，在杭州学生意，着实惦记着你这救命恩人呐。你救下的那个孩子啊，如今也五岁多了，取名叫韩木高。众人此时都听得愣了神儿。高士奇因见大家诧异，便将自己进京途中依旧韩春和的事讲了个大概，只隐去了自己坐花轿营救周姑娘和阿秀的身世。这两件事啊，一件关乎自己名声，一件关乎国政，都是不便多说的。当下众人说笑吃饭毕，高士奇便命人将自己里一间屋子收拾出来，让韩流氏母子住，自己竟住了外间。他又到上房探视了一下康熙，因见康熙满头大汗，睡得沉沉的，才学回来见韩流氏和阿秀。高先生，人都说我老婆子心眼多啊，其实啊是个傻子。韩流氏坐在暖暖的热炕上，听听外边人声已静，只有呼呼的风卷着大雪落地的沙沙声，方慢吞吞地说道：你知道吗，住在天王庙的那个金和尚竟是个贼和尚。高士奇看看韩流氏和阿秀惨然色变的面容，追忆着自己落魄住庙的情景，身上一凛，起了一层鸡皮疙瘩。你们去后不久啊，老天爷就下起了连阴雨。韩流氏戳着茶，陷入了深深的回忆中。这一刹那，高士奇突然觉得这个韩流氏年轻时一定是个美貌绝伦的女郎。他点点头，用火筷子拨着炭盆，听老太太继续说着：我家后院啊有座孤坟，你是知道的，我打山东搬去啊，立起宅子就没动过它，原想一个无主的野坟，曝尸露骨的也是罪过，阴天下雨，谁知那坟就塌了个大洞，雨水一个劲儿的往里灌，我见总也灌不满，心里起了疑，天一晴就叫人把坟上那棵大杨树给放倒了，想掘开来看看埋的什么东西，要真是死人也得给他挪个地方，省得呀在水里受罪不安呢。你掘开了，里头埋的什么？高士奇问道。阿秀没言声，从袖子里取出榛子大的一个东西，高士奇一看，竟是一颗祖母绿。在烛火的映照下，阿秀柔嫩的掌心里放出绿油油的光。就是这个，
还有猫眼镜、红宝石，装了一匣子。韩刘氏愧然说道：其余几个箱子沉得很，搬不动，我也没敢动，大约是金砖银元宝。高士奇兴奋的有点喘不过气，瞪着眼问道：后来呢？后来我才知道，大叔一去就给金和尚报了信儿。韩刘氏道：我虽没见识，也知道元后埋着这一库的金银是个惹祸的根儿。这种事儿啊，既不敢打听，也不能漏风声。第三日早晨，我就带了阿秀、儿子和媳妇儿，抱着孙子出了门，只给家里人说呀，要去武当山金顶给祖师爷进香，绕了个大弯子，到晚间才悄悄躲进黄粱梦周庆家家，想看看啊风色，再做打算。一连半个月没动静，我心想这必是钱明哪家的财主啊，兵荒马乱时埋的，后来人一死变成没主的财了。正想着回去，那天晚上半夜里，我的那个管家马贵失急慌张地跑到周家，说金和尚于一世带了百十个大汉，都是山东口音，先说要借宿，言语不合就动了手，家人叫他杀了三个，请亲家拿主张。我的那个亲家你也晓得，是个老火爆性子，这一听就上了火，当下点起家人就要过去厮杀。我在屏风后头听着不对就出来了，倒把马贵吓了一怔，说：哎，老太太，您不是去湖北了吗？然后我说呀：马贵，你回去对姓金的说，人人都知道我去武当，匣子我带走了，要匣子没有，要命一条，其余的随他搬，任他拿。临明关就几十个义兵，离邯郸又很远，凭亲家的这点子人还不是蛾子扑火。等马贵回去啊，这边的人也出去了，远远在黑地里筛锣擂鼓喊叫，把他们吓跑算完。就这样没半个时辰，金和尚、于一世忙着弄走了那几箱金银，也没再杀人。临走点了一把火，又碰着下雨，火也没烧起来。韩刘氏说完，长长舒了一口气。高士奇呢，同时也松了一口气，笑道：哼，招惹这么大的事情，要放别人身上还不知怎么样呢，你真是一点亏也吃不起的人呐。后来你们没有回去吗？阿秀说道：我倒说是回去的，妈妈讲这个家已经不是她的安全之地了，就把宅子让给了周员外。金和尚不死，我这辈子也难得安生了。我就那么笨，守在家里等他来杀，想想没办法，就带了一家子坐船去了杭州春和他二伯的那里。他二伯呀是个生意人，二嫂子眼里又不容人，想着我是败了家产投奔他们的，有事儿没事儿丢勺子丢锅的，指桑骂槐的数落人。我原不是穷，是富极必愁的，哪里受得了，就把他二伯在落马湖镇的一处绸缎铺子原字号盘买过来，叫儿子媳妇有个安身处。因闺女急着想见万岁爷，就带着他一道出来，那景色创江湖一般的了。说罢抿嘴而笑。